享试乘第2集来啦！如果你还不知道是什么单元的话，就是我会记录我从买房装潢到入住的过程。如果还不知道我们买的房子里面长什么样子的话，可以去看这一支影片。新享试乘我们都要拿着这个小本本当主播的感觉。上一集的最后呢，大家已经看到我们的家其实开始动工了。那在动工之前，其实还有一些程序。我想说这个系列就是用一个很真实记录那个过程给你们看，不管是你好奇啊，或是你真的现在就正在买房或者正想要买房的话，可以参考一下大概那个流程会是什么。我会稍微讲细一点点。那上一集有跟大家说我们有找室内设计师嘛，那找定室内设计师之后呢，我们就开始进行设计上的讨论，不管是风格或者说我希望家里的配置是什么，我就会尽可能的比较细的跟他说。可能每一个室内设计师的做法流程不太一样，那我是分享我这边的。我设计师呢就先出了一版平面配置图，大概是长这个样子。让我看一下位置的摆放啊，还有尺寸啊，是不是我理想的样子，然后去更改一下这个平面配置图。在平面配置图之后呢，我们会签设计约，就是你确定你要找这个人帮你做设计，我们才会走到3D 图的部分。等于就是真的是假装把你家用3D 渲染的方式做出来会长什么样子，让你看看说哦是不是真的想要做这样子的装潢。不过因为3D 图毕竟是电脑做的，所以一定会跟实体会有落差。想要分享的是，我觉得大家要有一个意识，是因为毕竟我们现在的房子都偏坪数比较小嘛，那3D 图它为了要让你看到每一面长什么样子，所以其实它是会用广角的方式把整个立面展开，然后让你看，所以你就会觉得哦，我家有这么大吗？其实真的是没有那么大。像我的客厅这张图看起来超级大的，但实际你们后面会看到我家真的走进去的那一面，其实是不会感觉到有这么大。所以我觉得在看3D 图的时候，要有一个前提是你家不会长得像3D 图这么的广、这么的大，是有点难想象啦。不过就是可以记得有这件事情。那3D 图的时候，我们就开始增减，说哦这边要改啊，或者那边要加东西、减东西。3D 图确认的版本之后呢，我们就会进到装潢的项目讨论。其实大家最关心的应该是装潢到底要多少费用，可其实真的在前期，我现在就可以理解为什么有时候设计师没有办法很直接的告诉你多少钱，是因为它取决于太多的细项的不同，真的必须要到可能3D 图确认了之后，才会有一个稍微比较确切的报价，可是还不会是真正的报价，因为后面还要看很多细节。那没关系，我们之后可以再慢慢看下去为什么会有这个差异。到这个阶段呢，还会需要讨论一个插座、还有灯具跟开关的配置图，因为插座每做一个就是都要加一个钱嘛，然后灯啊、开关啊也都是需要加钱的。我看到超多网络上的买房前辈都说插座一定不要去省，就是尽可能你有需要的话都把它做好做满，所以我也有听取这个教训。在这3个图片都讨论完之后，就可以终于得到了第1版的报价单。那报价单呢，我是觉得应该大部分的人一拿到都会，就是还是会稍微有点吓到。虽然你原本有个预算，可是在3D 图的时候，可能还是很多东西会想的比较理想，然后做的比较满。我自己看到报价单的时候就觉得哇，完全超出了我的预算，可是好像看到细项也可以理解说为什么会这样。我自己的做法是，我就去看了报价单里面有什么东西是可以删减掉的。我是先从比较大金额的项目去看，因为我觉得这样删会删比较多，比较快可以删完。现在戴上这个护具，大家可能会觉得很怪，所以我就想解释一下，就是我最近手好像扭到了，然后这边还蛮不舒服。我刚刚本来想说拍片的时候把它拿掉，可是我发现我连拿着本子我都会有点痛，所以我决定还是把它带回来。那时候呢，我们就想要做这个茶水的上下柜，加上旁边就直接有一个连出来的木工的桌子。这样一整座，结果发现就是这一整座大概就好几万块，所以呢，在评估下来之后，我就觉得那我把这整座都拿掉好了，因为它可能不是那么一定很必须。目前我拍影片的时候已经到装潢后期了，我觉得真的是很好的决定，是因为我实际上走进去发现那个区域其实还蛮小的，所以如果我们把它做到这么满的话，其实会蛮拥挤的，还是用活动的家具会比较好。最一开始的配置图其实做满满的。就没有太多的空白的地方可以放很多自己的软装家具。那时候是想说比较有整体性，现在回头看会觉得蛮好的，就是因为实际装潢之后，我真的觉得比3D 图想象的更小，所以好像也没有做这么满。所以我觉得大家如果在前面的时候，可能也可以先做比较少。如果你后面真的想要加的话，应该也是可以再加钱去做的，或者说你额外买其他软装家具来补。
反正呢，我大概这样子零零总总的删一删之后，大概删了快要30万台币，其实还蛮多的。我们就是装潢小白嘛，所以我们真的不知道每个东西的价位。但是当你看到一目了然的装潢的报价单的时候，就可以知道说，哦，原来这个东西可能比你想象中的便宜，或者比你想象中的贵。大家应该都知道圆弧蛮贵的，所以像我就做很少圆弧。但是木工很贵，可是因为我的风格很需要木工，所以我可能会把我的钱花在木工上面，大概是类似这样子去取舍。报价单调整可能会调整个2、3次，然后调整完之后就可以签装潢的合约了，就是你确定要找他们做装潢。那装潢合约大家记得一定要看清楚哦，因为好多人都在这里会有纠纷。讲那么多这些可能比较无聊的东西之后呢，我们要终于进入房子的装潢前期了。那装潢一开始会做什么呢？要先做保护，就是要保护你们家的地板啊，你们家没有要装潢的地方，像是我的厨房，还有很多现在新的大楼基本上都会规定你门外面到梯厅的公共空间也需要保护起来。保护完之后呢，就开始拆除。可能不是每个人家都有需要拆，但是因为我家的话是我有一个房间想要做半墙嘛，因为这样的关系，我就会有拆除的这个工程项目。我们家的做法是把那一间的隔间全部打掉，然后再做半墙上来。拆除完之后呢，就会请冷气跟水电进场，然后我们就会开始预留一些冷气的管线啊，然后还有把比如说我们前面讨论的那个插座啊、电灯啊、开关的位置都去先在水电上做好一些打洞啊或拉线之类的工作。我们其实算蛮赶的，所以我们是很快的就请他们进场拆除啊，做这些事情。当天我们其实是没有办法赶过去的，好像过了2、3天，我跟太阳才刚好有空，然后我们晚上的时候就去了现场。今天是拆除跟水电进场之后第一次过来。哇，我们家怎么变成这样了？天哪，被拆得乱七八糟。没有啦，这是正常的，因为我们水电还没有完全确定，所以先拉了一些，然后冷气也进来了。噔噔噔，今天这边这一间已经拆除完成了。拆完之后，我觉得我们整个空间感觉变好大。那天就是太阳，他就有负责去看一下有没有跟我们当初设定的所有的配置的位置差不多。地上设计师也有帮我们放样，就可以大概看一下说，哦，可能东西柜子做起来之后那个距离啊、大小是不是可以接受的。所以他们都弄好之后呢，下一步就是木工要进场啦。我们家除了主卧的衣柜是用系统柜之外，全室的柜体都是用木工，所以这次木工就是还蛮重要的。然后加上天花板也是需要木工，我们拆除之后要做的半墙也是需要木工。那接下来就是木工进场之后，我第一次去监工，一进去呢就看到哇，就是超多师傅在里面敲敲打打，可以看到有一些东西已经做起来了。主要我去的那天就是在做天花板，第一次看到天花板是这样子做，原本是一格一格的，我一直以为是一整片的东西。就很天真，也跟设计师在现场去做更多细节的核对，就是看着图，看着现场的空间，然后去讨论可能有一些疑虑，看到现场之后需要去更改，因为3D 图毕竟不会是真的完全可以一模一样，反复确认说是不是符合我跟他之间的想象。但之后的监工画面其实都不会到太长，是因为监工的时候粉尘真的很多，然后很不舒服，又没有冷气，就很热，有时候又会很吵，所以基本上我都不会待很久。我大概1个礼拜会去2次左右，可能跟设计师一起去啊，或是跟太阳一起去。然后我觉得大家如果有做装潢的话，一定也要拨时间去监工哦。虽然我自己觉得我有时候也是看不太懂啦。这天我们除了去房子那边看看装潢进度之外，我们也要去选柜体外面的贴皮。以我的理解，就是它不像系统柜一样整座就是你选个板材就这样做起来，木工会分里面内里的板材跟外面的外皮。因为木工比较贵嘛，所以为了省钱的话，可能会在外面的外皮选一个最漂亮的，但里面可能会需要对色，选一个大概接近的纹路啊、颜色啊，但是可能价格比较低廉的板材去放在里面。那我们就来到了 KD， 要来选我们的木工柜体外面的贴皮。这个很重要，是因为整体呢都会是以胡桃木色跟白色奶茶色去做搭配。胡桃木色的柜体范围其实还蛮多，然后蛮重点的，所以这个木纹就会非常非常的重要。所以
以我才要现场去一起挑。真的发现1分钱1分货，我有时候真的很想戳下我自己的眼睛，就我每次都觉得最好看那个都真的最贵，可能比较便宜的就会觉得说哈，就是差一点，没有那么的符合我的想象或那么的精致，然后就觉得很痛苦。左边是最贵，然后右边是比较便宜的，然后你不觉得左边的就是比较漂亮吗？真的就是那个木纹就是很自然，因为左边是实木贴皮，右边是 PP 板，那实木贴皮就真的是就很像你真的木头一样的那种纹路，所以就真的很好看，然后颜色我也很喜欢。反正最终呢，我们就选了实木贴皮的这一个。过程我们也是选择障碍很久，因为真的好多种纹路、颜色啊什么的，要拿着另外一本是柜体庙用的板材去对色。那最后好险是有对到，觉得应该还不错，蛮搭配的。像是我有其他很多区块的柜体会是可能偏白色或奶茶色，这个的话就不会用贴皮的，后续用上漆跟烤漆的方式去做，所以这个是后面的工程，真的是很细节，会不会觉得很无聊啊？选完之后呢，就会先寄一块去现场看看我们是不是真的喜欢那个颜色，因为有时候还要看你家的光啊，或是跟你真的拿到你的空间里面去看，然后每一批的贴皮也会有一点点不太一样。总之后来我们就是确定觉得 OK， 我们就是用这个实木贴皮，然后就请木工开始继续制作啦。那后来呢，有一天我跟太阳的晚上刚好有空，也跟设计师约了去现场确认一些木工的打底有没有什么问题，然后也看一下天花板啊等等的。然后这天对我来讲最重要的是要选电视墙的线板，我觉得我的风格应该是有一点点法式复古，就是我希望有一点点的法式，然后因为我个人非常喜欢线板这个元素，所以呢就觉得哦，电视墙好像可以做整个框框的线板，也没有做到太复杂，就是2条这样子做。可是因为线板也是一个超级多种可以选的东西，有时候你真的看网络上的图或是看一小块，真的不知道它在你家放起来是什么样子，所以我觉得尽可能都要定大一点点的样板，或者请设计师帮你找大一点点的实际的样板，然后去现场看才会是最准的。所以那天我们就是在那边看说电视墙的线板到底要选哪一个，然后间距要多宽才会是最好看的。木工接下来又进行了几天的工程，终于做到柜体的门片了。这个时候呢，我又去现场啦。今天要来监工啦，今天要来选线板，反正跟设计师讨论一些东西。今天是5月19号。木工就有把我们当初选好的电视墙线板先稍微钉一小块上去，然后抓那个间距给我看，然后我们再做细微的调整。美感就是很主观的事情，所以有时候设计师觉得好看的，你如果真的觉得不好看，还是可以坚持。就像我自己就觉得电视墙我希望间距再更窄一点，就会提出来这样子，然后去调整。然后另外就是因为我这次的柜体外面都会有一个外框，你就在看那个外框的大小宽度到底要做多宽。我跟你讲，真的是2公分、2.5公分、3公分，各自差0.5公分就可以差很多所以我觉得真的是不要小看那0.5、1公分，你就觉得你远端随便选一选就好了，真的是会有差，尽可能要现场去看一下。那天呢就确认了蛮多柜子的细节，就是每个宽度啊、间距啊，我是不是可以接受，如果 OK 的话，木工才会继续做下去。那我们装潢进度今天这集就差不多是到这边，我们就是确认完了所有木工需要的资讯之后，让他们继续把工程完成，接下来就即将要进入下一个工种的开始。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这2支影片这样子的感觉？如果你有什么意见，或者有什么想要听我讲的更细，或者说可以其实不要那么细，或是你比较想要知道的装潢过程的话，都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说，然后给我一些回馈。因为也是第一次就是做装潢嘛，虽然拍过很多次居家改造，但没有拍过这样子买房装潢的影片，然后希望可以用这种主播在棚内解说的方式，让大家可以更清楚。下次影片的话呢，就会再有更多的进度啦，可以期待一下我们的心想事成系列。最后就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发我的 IG， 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啦，拜拜。有想要知道装潢的一些平常的很无聊的小琐事跟心路历程，或什么推荐我去逛的店的话，也可以去追踪这个账号，是我为我们的 Key 给处起家错创立的一个新的小小的装潢小宇宙。